我有讨我老婆的，我老婆供的生意呢，有一工作，好的工作，但是终于台湾人就可能在台湾留下来，慢慢这里做，变台湾人，变我的第二的国家。我係面田華僑，來這裏已經51年啦。當然喜歡呢個地方啊，所以一條華新街有好多啊店，面田嘅店，脆片呢海家脆片、冇食、脆脆片、吃茶、吃飯，所以在這個地方呢，大家都非常的生活是愉快，因此呢，這就是我們的家。养着条从前，春风过去，强娘多，后妹爱哭，谷一天。日下小满，雨下仙，梦中泪风思念。西瓜清甜，梦里梦，太初本年，苦渐渐。酒处处甜归年，年年应团圆。日东小雪18年，四季轮回又一年。各位客座后面先观众朋友，大家好，我是明珠。新北市嘅華新街充滿着東牛嘅異國風情，到了特別嘅傳統市場地度，還買得到多有異國風味嘅料理和嘅食材哦。今日呢就請大家跳下來，你尋到國外進來嘅客家鄉親，你談看下佢哋嘅生命故事，和佢品嘗佢哋食嚟會成就嘅秘密料理，嚟哩。台北做一個台灣大頭號嘅衛生城市，將一座族群嘅太陽路，各種外國風味嘅食物都有。就像今日來到嘅華新街，第四用看板寫嘅是老飲食文化蛋糕，組成當豐富嘅成飯麵，老特別嘅文化風貌哦。Hello， 你好。你好，今日我來拜託，香港嘅華新街入邊當道嘅異國嘅料理到啲啊。而且華僑脆片好多開喺呢度店，所以大家喺而家地方揾到麵田雞店。哦，緬甸，緬甸嘅華僑到啲啊。係開喺店。你講係客家話當特別咧。係啊，我講係是永田話，福建永田。永定話是不是？啊，變成福建的永定。哇，這當這邊的強誒。差唔多啦。好，剛剛您正來談看啦。啊，要睇係什麼？有意思是咧。啊，都得，要睇係什麼？哦，我等下去看一下，中坡係華新街，華僑係呢度店好多。蘇良炎先生原天客家人，民國54年來到台灣，就到亞道邊嘅上京落檔。華僑駛到台灣，幾50年來，啲華新街形成一種係鄉下嘅形態，維持緬甸嘅傳統文化，重現故鄉嘅情景哦。哇，這邊都懂鬧年嘞吼。係啊，我們是講熱鬧，你們是鬧年，我們是熱鬧。老師，到亞道邊，看到懂都是傣族啊，乜個異國小吃誒吼。係。緬甸華僑咧，脆片就有4種嘅啦。有4種。而家是客家人，還有廣東人、閩南人，還有福建人。咁做乜解會聚集到啲道邊啊？
因為而家地方無費便宜，又可以請工作。哦，有工廠的啦。有工作這邊，今日慳一度請人過來，過來之後就可以到店嘛。謝謝。好，謝謝。這個是奶茶哦。這是奶茶。這是緬甸的奶茶嗎？對對，緬甸的。好香哦。很香啊，對。而且看起來老邊，好像大家都會有那種喝茶的習慣哦。就寝是一半，就食是一半。有這種有食一半，麵條。係英國人吹卡片。像是英國的下午茶。他的殖民地啊，所以那個英國人，他們有這種飲茶習慣，因此呢，我們那個地方也就有樣學樣的悠閒的生活，我們這叫做悠閒的。所以我們今天來到台灣，也就把這種的文化帶進來，所以大家都在這個地方啊，沒事喝茶聊聊天，聯絡感情啊，聯絡感情啊。而且當中做係炒東酒吼。可以啊，而且冇相關，還會炒雞酒都冇相關啊。真的。哎呀，一杯茶就30塊，是一個香茶。唔是錢，事後還可以去拿。要到邊年前面真係動針掉哎。是啊，所以我們這個一來的話，就是5、6個人、7、8個人，一張小桌子，大家聊得很開心呢。哦，好，我來試試看啦。哦，是。好鬆啊，而家。茶面真係凍了，而且佢凍醬啊，就會都嘴度有點回甘的，甘甜的味道。認證緬甸是本英國殖民，古蘇華僑來到台灣過後，就留家鄉嘅下種茶帶到台灣來。到今日，發現嘅蛋糕慢慢亦都看得到大家操控下食茶打嘴鼓嘅情形哦。另外，緬甸嘅飲食文化還受到印度嘅影響。我今天啊，就是要來跟你學做那個甩餅，可以嗎？可以啊。好啊，那我過去看看哦。阿飛，緬甸華僑，高中嘅時節就來到台灣讀書，後來幾不卡人駛到台灣，就留自家代代相傳嘅印度粉餅帶來台灣呢。阿輝哥，哇，好厲害哦！你怎麼做到的？就這樣甩啊！哇！應該是習慣吧。你的手藝很強哎，而且可以把它弄到這麼薄哈。對。一定要到這麼薄，是不是？它越薄，它裡面呈現感比較好吃。吃起來比較有口感，是嗎？對。剛塗上去那個是什麼？就是奶油。奶油。對。這個叫印度甩餅，可是那緬甸為什麼會有印度甩餅？應該是緬甸有印度人比較多吧。哦。對。做生意嗎？對。因為我媽是在緬甸都開那個奶茶店啊，爺爺他們是。我剛才看你是一隻手這樣，是不是？對。下去。對，下去。啊，這個弄起來。對，把它甩開來。誒。就往前面甩而已，不是往那一邊。對。等一下，這麼快呢？為什麼我的甩不開？黏住了。馬上不通，可以再給我一次機會嗎？可以啊。怎麼會這樣？我再試一次哦。對，甩那邊。對，一次甩。那甩完是把手要換位置。哪裡要換位置？太難了！怎麼這麼難？你學多久才學會啊？差不多一個月左右吧。1個月，所以我這樣算正常。這樣甩，對，然後換位置。你看得懂嗎？就手要換一下，然後再甩，然後再換。一開始是這樣子甩才會甩得到。你按用1年2甩幾多張？大概200以上嘛，200個。哇！你平均甩一個都幾秒啊？不到幾秒吧。不到1分鐘，對不對？不到。會撈起來開來，是不是？拉開來。對，拉開來。所以來這邊吃的人啊，就是緬甸來的華僑，他們在那裡的時候也很習慣吃這種印度甩餅。對。哦，好，那我比較喜歡吃。這邊我來試，我剛才有看你是先抹這裡，對不對？對。對折。對折。這樣子。對。好，然後這是不是要給它薄薄的這樣子？對。泡泡誒，然後我稍微來一下，這一折。
折过来还是这折过边？折到一半，差不多对。这样。嗯，哦。然后边边走就好，然后呢？就把它拉起来，嗯。然后这个把它塞进去，哦。然后这个最后丢一下是让它空气跑出来吗？对。哇，你看一下，刚才啊，我们张导给在铺干哈会摆天的，里面它就是那样，很像千层派一样。这种还要冷冻，还要冷冻发酵，让它发酵，然后再冷冻，再退冰才可以煎的比较好吃。哇，第一排看到哎。我练的5年嘅料理书呢，读到这个印度饼饼才完全冇好嘞。当真哦，天下冇一下就做为到的事情，特别嘅米线还系要多练一下诶。除了典型嘅黏米，阿飛还研发的甜又唔会内改嘅姜椒饼哦。这是我妈妈，你好。哇，这个在煮什么？妈茶叶。茶叶。哦，所以你们家是全家都一起过来吗？妈妈可以教我几句缅甸话吗？对，你好怎么讲？明喇叭，明喇叭，明喇叭。明喇叭。那有我爱你吗？没有牙切的。啊？牙切的。牙切嘞，牙切的，好像客家话的牙切的。你有牙切嘞，好酷哦！所以而且我看你这煮这茶好浓哦，所以这是印度奶茶吗？对。其实这个饼一定要配这个茶这样子。对，这样口感比较好。比较好。我来看这，而且它这已经蓬起来了哈，完全蓬起来就可以了，是不是？煎到金黄色就可以了。而且它建议还给种香米给散出来，还有溜溜的给姜汁的香米，一点点香蕉香。那你来台湾几年？12年。你喜欢这里吗？喜欢吗？喜欢啦。喜欢。朋友都在这条街上，对不对？朋友。有啦。哦，这边就像你们的，很像缅甸一样，对不对？比较接近啊。比较接近。它的文化那些比较接近。所以大家如果华侨回来，在这边都比较习惯。对。發現嘅就像華僑嘅天意嘅屋卡，有熟悉嘅語言、熟悉嘅傳統文化，還有熟悉嘅好米線。等到煎餅蛋糕、餅餅變到擦擦酥酥，就做得來吃食也吃好米線嘞。印度的甩饼，但是又结合了泰式的香蕉煎饼这样子。这个秘诀啊，就是要顺着石头搅，顺时钟搅。对，不能反搅啊，反搅就这个一锅都坏了，真的不好吃掉，没有口感。没有口感哦。印度的甩饼，但是又结合了泰式的香蕉煎饼这样子。好，来吃这个呢。冻薯菜，而且啊，感西泰贵是勾它的香蕉煎饼，这个吃起来它比较有口感、有弹性，因为它厚度比较厚一点点。还有稍微加了一点点炼乳，吃起来就是这种很特别的点心。而且呢，跟我们一般吃的葱抓饼啊是比较千层，可是这个是主要它比较 Q 弹一点这样。这个呢？这是印度甩饼，然后也上面撒炼乳的。哦，是印度人都爱吃甜吗？比较会喜都爱欢甜的。用炼乳，对不对？你看，那你溜溜有看到一些有蛮多层的，就是我们刚才聊给建议了，让它不要懂层。因为重点是不是外面有点酥酥脆脆的这样？会不会有很多是土生土长台湾人也喜欢来吃？有，也有，对不对？而且阿辉哥，你刚才有说到啊，像那个甩饼啊，是妈妈教你的啊？妈妈是跟谁学的？我妈跟外公学的。哦，对，她是在缅甸是开那个奶茶店啊。所以你刚才说到你是高中的时候来到这边，到现在10几年了。对。那你现在喜欢台湾吗？习惯吗？还蛮习惯的。真的。对啊。那他对你来讲啊，这个台湾对你来说是像是什么样？是高中时代就已经来了，然后就也
你们都是同学啊，就一起出去走一走啊。然后现在毕业以后就开这家店嘛，然后现在也结婚了，就也有了小朋友啦。就现在第二个家庭啦，对，也蛮开心的。台湾对你来说像第二个家，对不对？好棒哦！饮食嘅熟，清楚地反映出行走嘅心情。料理还卡对地度有个家乡嘅形象。阿肥有卡人认真經營嘅秘密，喺台灣掠得新天地，一台殺得一台傳下去。八仙街嘅美食是唔單止安用聽聽咯，接下來嚟試試一下對越南來嘅特色料理。Hello， 黃媽媽你好。你好，你好。韓國人島畢業做嘅豌豆料理董有名哈，很有名呢。哎，对呀、我们这里就豌豆粉很有名，自己做的，自己做的，手工做的。哇，剛才做的老唔來，體驗可能有人做冇？好啊，好。對越南出世嘅黃媽媽係一個客家心口，40幾年天天冇客人抗命到緬甸，雖然經歷了幾部客人使到緬甸到台灣嘅變通，唔過傳承媽媽美食嘅好數年。同樣天天記，從下啲台灣當見。剛剛呢，已經老爺嘅蘭天位啊，已經摸做醬誒，殺下來啊，黃媽媽的兒子為了搞外個做，我用來做下嘅豌豆粉。大哥，現在我們剛才有放它沉澱了，是不是？这个是它的姜啊，好，沉淀在那个下面下面。好，那这样倒下去的时候要一直搅还是什么吗？那给我沉搅淀的就的。是那个。啊，这下面是沉淀的，是不是？对。所以这个水跟豌豆浆的比例是什么？看要煮多少。哦，看要煮多少哦。可是你刚才迪度已经有加好的水耶，你这样没关系，那个多一点少一点都没关系。多一点少一点没关系，不会影响它的口感吗？不会。哦，大哥，大家对它做咖有没有什么秘诀吗？这个秘诀啊，嗯，就是要顺着时钟搅。顺时钟搅。对，不能反搅啊，反搅就这个一锅都坏了。真的？那是怎么样坏掉啊？是不吃能不得了，不能吃啊，不能吃了。是酸掉还是不好吃的，没有口感，没有口感哦？这么严重？不成稀豆粉。这真的要行家来搞，这样有办法了解。你讲啊，就像讲，早就忘记去把树很用的胶哎。哦，难怪。那如果一开始是逆时钟，就顺着同一个方向就可以，对不对？反正不要混在一起。嗯哼。煮的时候呢，这个泡沫呢一定要要捞掉。哎，很累啊。很累耶。妈妈，那用去给它做按用哎，豌豆粉做几多年呢？16年啦。16年，你每一天都这样自己搅哦？对呀。真的，而且那个很烫，懂谁哎？好辛苦，所以大哥你就是想说妈妈辛苦，帮他接手来做，是不是？谁嫌谁来做。谁嫌谁来做？对啊，我孙子他们好像我最嫌。河南豆粉小食看起來當簡單，其實做起來冇難改哦。幫媽媽講，認真佢哋堅持手工來處理，故少點度嘅河南豆粉冇辦法大量生產。含個為了保持河南豆粉清好嘅口感老密實，佢哋切推去當熱現做現賣。現在呢，其實已經煮為40分鐘，而且可以讓它變到蓬蓬，是因為我們剛才加了這個蕹冷粉落去耶，對不對？那什麼時候可以加接下來的這個？這個還得開啊。你逆時鐘了，不行。我沒有啊，這樣子的。你看，它是不是滾？這樣滾了，快吃不破嘞。這樣就滾了，啊。我可以幫什麼忙嗎？等一下，你幫我加這個，我給你看啊，這樣。剛才讓我一系來嘎這樣子，其實這真的是一個苦差事，因為在這邊很熱，而且啊，你流動要倒閉的時間又懂寵，就說啊，這個很得來不易耶。好，我要來幫忙了。好燙哦，你的手怎麼過去的？這怎麼會燙呢？很燙。要加多少呢？比例？還沒有成型嘛。好，加到它成型，對不對？那它已經變到有一些扭扭，就是那個芝麻糊，有沒有變成糊狀了？可是啊，我真的覺得泰國嘅酥啊是鐵打的，你看都不覺得燙嗎？會啊。我跟你說，這真的比手的時候，而且給我按用腳按給我的時間太厲害了。
那个我好佩服你，你好 man 哦，很 man， 很 man 呢。天天泰國啲熱發發嘅泰北嘅順風建橋，地度唔知到底有幾辛苦誒，堅持嘅規半成年嘅手工製作，雖然兩隻愛都講冇乜嘅啦，不過我想也地度是係冇辦法推理嘅秘密，就會加條付出努力清泰嘅回饋。好嘛，跟牙黑章做啊后牙给豌豆粉，哎看你要搞俺用来编制什么样的料理？就要切在碗上就要装料啊，这样切就好了，这样切嗯哼，切过来就。好 Q 哦。啊，这2片嘛，是吧？嗯就这样打。哦，切做一条一条的，是不是？一条一条的我可以这样吃吗？可以啊我吃吃看呢。吃啊。嗯，有盐啊，那个好有 Q 哦，所以有种像那种碎瓣呢。啊，不过呢，牙 Q 弹，你看这么弹这么弹，有一些像是半条的形的哦。好，那要怎么调味？要加料。这个辣椒是花椒、八角、草果啦。哦，那你自己特调的吗？啊，对啊，自己油炸的啦，啊哦，这样加。这个是那个大蒜酥啦，这个是芝麻，这个是花生，反挑过辣椒的这个是辣椒，加一点点啊。一点点。啊。好吗？那在缅甸都是这样吃吗？这样吃，这个香菜加一点香菜，还要加一点醋，还有醋，一些些要醋。笋吃，我吃比较酸，你吃比较酸，可以特调对不对？没有酸够酸了。你要吃甜一点，加一点甜酱油啊。大傻，你做出来都不一样味道吗？也是这样啦，要是我们做就这样了，我们云南的口味就这样。肚子饿了，肚子饿去吃。一批啊，肉一啊，就是很有那种南洋风情，酸酸的，对，很清新的味道。除咗做冷盤，另外還蠻乾凍嘅河南豆粉醬，做人做豆粉羹，小小裊裊嘅面線係寒天時節暖胃清好嘅小食。另外，河南豆粉還做得用油泡嘅方式泡出一扎一扎腦杯數地度樣嘅黃金磚哦。好嘛，刚刚甜甜呐，还有大哥都做下地度，我很多很流氓咯。等下做的来品手要跟豌豆粉大餐了，好吗？稀豆粉啊，稀豆粉，稀豆粉，这不是豌豆粉吗？对对，这个有豌豆。啊，这个是稀豆粉。稀豆粉对。这个是稀豆粉，啊，就是把豌豆然后给蒸到变成稀的，是不是？不是，稀豆粉加面条啦，加巴巴丝。那豌豆粉呢？豌豆粉不用加，稀豆粉是热的啦。热的。豌豆粉是凉的啦。好，凉了就变豌豆粉，啊，还没凉就是稀豆粉。对对对。哦。啊，你这个要先把它搅一搅，是不是？啊，在缅甸那边都这样吃吗？对啊，这样吃。大口吃哦。大口吃啊。好，人生第一次吃。嗯。好吃啊。讲真的，而且它那个豌豆粉啊，然后给把它加热就变成稀豆粉的时候，你吃东西啊，这个是米线吗？啊，这个米线。这东西过去好像米线有的咕噜咕噜有一些像个哈嘎跟米奇木感觉，而且它重点它的灵魂就是什么？它的酱料，黄妈妈提汁的那个酱料，这个酱料好好吃哦，黄妈妈，我会想念呢。比较香啊哈。稀豆粉、豌豆粉都要舍得料了。如果不舍得的话，味道就不足了。哎，它这一碗然后卖很便宜耶，就是要50块，你看，真金的，累死了，就累死了。哎，这真的是很功夫哎。可是啊，我吃豆两个张有吃工七嘎转都家乡一样，对不对？对啊。我第一次吃到哎。你还没有吃过哈？冇吃过，可以有一些像粉粿哈，粉粿。但不一样，而迄卤的呀，个姜黄粉，古时吃到哪下呀？溜溜会不会有一些像姜黄的那种姜麻的小米都底度？这个是刚刚听看它周围是凉拌，对不对？凉拌的。这个应该口感不一样哦，会咕溜咕溜的。这个比较有酸呐。酸酸辣辣。酸酸辣辣辣，个系有加嘅种饭条麻的小米都底度，酱料都有南洋风情来清楚以后呀，就是这个豌豆粉。其正经啊，还都追度，过后就马上化开来了。真的，正经懂腔哈嘎水饭呢。要是我是个缅甸料理的人，正经会老多也系荤贵哦。
都来这样。好好吃哦！你看他们干。超厉害嘅，香味已經做出來嘅，而且我發現到印度嘅嗰個香料啊，係加到凍都用，可是這樣啊，只要一點點就夠了，對不對？印度香料不要放太多。好好吃哦！你看他们干。炸豆粉，这里是炸的，豌豆炸的，豌豆炸的，真的哦。装这个醋，要买个中料啊，这个就是醋啊。醋一样是你调的那个对王妈妈特制醋。对啊。脆脆好吃，味道都一样。火锅嘅話，話入面裏邊都有一些粉粉 QQ 嘅，古說是一個 Q 感，變到像係老撇板啊，好好吃哦！哇，總算係了解到什麼叫做豌豆粉料理了。荷蘭豆粉係越南菜天人當好食嘅雜糧製品，喺世界路萬哪嘢都做得看得到賣荷蘭豆粉嘅店咩？大部分嘅人會自家啲屋企做得講係越南嘅靈魂美食咯。酸酸辣辣嘅特別調料，將荷蘭豆粉濃幽香嘅味絲反映出來。豆粉乾盤盤嘅口感，濃濃嘅調味香，落在有一種本人感痛又小暖嘅秘密。我4歲了4歲剛剛過，4歲就到緬甸，解放了嘛那是。解放了我們就跑到緬甸。所以這樣時講，去到緬甸嘅島邊算係一個比較好，往比較好的地方生活。對，我比較肚子不會餓了嘛。到緬甸給島邊窮遊，他是生活很辛苦，大家都要付出勞力。像你在家裡面又是排行老大，而天數周這些事情，你可以在更多老人家的比喻，還那時候辛苦的生活嗎？辛苦也是快樂啊，對不對？很快樂嗎？沒有什麼壓力啦。台灣壓力好多啊。真的？怎麼說？對，在緬甸，在緬甸一個人找一家可以吃。台灣不可以，一個人找錢供2個是差不多了，要3個就困難了。我們那裡不是小孩很多，7、8個、10個哈，都。你自己生幾個？7個。7個，哇！咁懂做結婚嗎？對啊。媽媽咁來到台灣家下，係天天老公叫他做生意嗎？沒有。沒有。我先生來到台灣2年多就回去了，就走掉了。真的？有胃病，有胃癌，2年多就去掉了。後來30幾年都是你去搞都要大病哦。20多年了。20多年你去搞？對呀，小孩也大了，他們也大了，最小的是12、13歲了，還好啦。很辛苦哎。辛苦是辛苦，也要熬啊，也要做啊，對不對？你有沒有想過，那時候有沒有對？按不條稅務搞不錯，去搞就會按辛苦啊。不會啦，就是想到明天我要做什麼好賣，多賺一點錢，就這樣就好了，對不對？往明天看。對，往明天看。人要過得快樂一點，不要鑽牛角尖，對不對？不要鑽牛角尖。牛角尖的，不要鑽那個，辛苦是辛苦了，總有一天會好嘛，對不對？沒有永遠的辛苦。對不對？對啊。王媽媽以生日唔得安樂，自家以生日辛苦，學太爺似嘅生日呢，唔過堅強嘅佢，要當樂觀嘅人生觀，仲係當溫柔嘅講，做人是愛爭，無原來，無吃虧，無辦法過好日呢。佢親身料理嘅好味鮮，小暖等大家嘅心肝老味草。離開嘅發現街，沙丁來到台北市區，啲踩嘅窿窿滾嘅城市地圖，抗有釀嘅外國名聲咯。Hello William。Hello，民主你好，你好。对。哇，一點點圖啊，一入就看到東東賣印度嘅東西耶。民主，這都是我哋吃很少吃的冷搭。
你谁你刚刚是朗达？对对，天哪！而且你看这些经营农村台湾都跟连锁超商里面买也都有那种零嘴耶。有很多种，哦，那你做的推荐啊，你青好食的吗？你最爱吃的？有冇食辣？有。哎，辣有啲吧辣，真的吗？是很像那个薯条。卡叉母鸠，可是威廉啊，懂什么的耶？就要得卖印度的，就很像都台湾的杂货店一样。可是你讲的客家话，老爱 Q 用，是印度没有客家人哦。对，印度很早以前就有客家人过去，从广东梅县。哦。对。家己用是广东梅县的客家人去到印度去做嘛该嘞？做生意。还有，你去搞不卡做嘛该？我们卡做皮革，我哋去第三推。第三推对，有老人四推。在印度东北片嘅嘉年国蛋係印度第三大嘅城市。對17世紀過後，連沙沙有廣東梅縣嘅客家人，再到呢位東片高級嘅塔巴。韓國塔巴咪係印度清泰韓國唯一嘅中國省哦。按都吃这些东西啊！天哪，好多！你选几样你比较推荐的给我吃好不好？他推荐的。对，先磨香料嘅開始食。董兄會形常的發零食哎。幹嘛該？對，米花，爆米花，對。爆米花哦，爆米花哦。蜜糖。好好吃嘞。對。但係嗰多香料嘅，嘢飯條、花生。然后外面是有加一层香料，吃起来辣辣酸酸。还有一个疑问，威廉唱高，印度你懂好食冷淡吗？对，为什么？是分爽食。真的？对，食茶時就食冷。對。因為印度人關心下早茶，冷淡老點心就係加到成發地度做唔得吸收嘅食品，加到華拿必報嘅冷淡，單單係用香料來加添風味。一個香料，咪就係印度飲食地度最重要嘅元素哦。哇，加香料的部分呢？這些嗎？對，這些都是香料的，配好的香料。哦，配好的。嗰時候買陣去去食料理就好。對，唔曉煮你就買了。你在講我嗎？哇，而且日本都懂有誒，像懂好吃的這些沙爹啊，唔過買啲嘅做起咩唔對，你做料理嘅。我介紹我同事 Ivan。Hello，你們係客家人嗎 ，Ivan？係客家人。哦，你講嘅客家話全部都攞嚟 Q 用誒。都一樣啊。全部咩對廣東歌去印度誒。係一樣。哇，咁我煮落拜託唔講嚟做料理了。啊，可以啊。趙國勇愛好 Ivan，係對印度嘅嘉年國帶來嘅客家人，當會做菜哦。實地印度做過種葡式，來台灣人啦，認識嚟兩下嘅朋友，咪以為對認識嘅聲音呢，組成一個幸福嘅家庭。那像你那種大師級的，我用來挑，譬如說，你去咖懂好吃，像這種好了，這是綠咖喱嗎？哦，這個調好的。那如果大師，不過這個你要牡蠣色發出，你要用菠菜去煮。那像如果以綠咖喱來說的話，那專家要怎麼調呢？調發出我有個用椰，那像你自己會怎麼做？我天哪，這好多！最用椰就會用這個啊。這董총誒，台灣的韓肉店八角，我再來看幾個有沒有我認識的。還有小飛香。小飛俠，茴香啦，茴香，而且好多豆蔻皮。哇！天哪，這真的好多！這個是什麼？印度黑鹽呢？這都是那種做沙拉用啊。好酷哦！你看起來都像台灣的梅粉，對不對？哇，哎，這你太觀念嘅，像是剛剛 No Boy 你剛才說初學者那地方啊，調好嘅條粉，我們現在走進來這一區全部都黑，你看，是要去給它調米頭，看你喜歡哪一個味道重一點，就給它豆的味，是不是？哎，對。好，剛你今日要講來做料理時要用到乜嘢咧？最基本的就用得到一個薑黃。哦，我很喜歡薑黃的米頭。還有這個香菜粉啊，還有一個小茴香，這個三個是最基本的。最基本的。印度料理嘅本質就係香料嘅使用，
香料就是玛莎拉，喺印度唔單止係用來開皮，還加做得天數手法。印度菜當從事香料嘅搭配，無同樣嘅食材有無同樣嘅性體。印度人老無同樣種類、老分量嘅香料調配腔下，巧妙嘅結合食材，還加啲搭配香料嘅時節，咪當從事香料對身體嘅療效哦。用一道食材，基本你我講係做嘅係乜嘅料理？搞完再做一个咖喱鸡，好，那你再過來看一下係有乜嘅食材哦。这个是大蒜薑泥，也就综合香料粉。这个是酸奶，再過來切頭麥豆吼。先好，仲有條料理啊，喺度印度家下人爸爸媽媽教我做，也係講你讓印度朋友教我嘅咧。都是印度朋友。真的哦。媽媽爸爸唔做。間用差唔多嘅呵。雞然後撻一下。OK。然後佢先滷一下係嘛？放一啲嘅薑黃。先俾醃一下。醃下煮出來顏色都夠好看了。咁一個雞肉先要皮出睇係嘛？印度人煮咖喱啊，唔中意放皮，唔中意食皮。先嚟不用油，熱油嘅過後就來煸香料了。好。放一顆椰。不用一絲絲嚟聽聽。就可以，唔使放很多。丁香，正經係一絲絲嚟聽聽哦。米頭就會當辣係嘛？也做嘅乜嘢？丁香過後係那個小茴香。前面肉桂、丁香、小茴香。然後放你的洋蔥。炒一下嘅，炒一下嘅肉桂嘅香味已經走出來耶！而且我發現到印度嘅嗰個香料啊，係加到凍都用。可是量啊，只要一點點就夠了，對不對？印度香料不要放太多，的香料比較重啊。我生下頭去加一個蒜鹽醬吼，再炒一下。你要注重啊，我喺第一擺看到嘅，用蒜頭撈定姜嘛誒，第一擺看到而且按用當薄片誒。印度人啊，對那種醬料還有香料嘅都真嘅係專家。也是放香料粉嘅咯。好，姜黃。總料炒香嘅，也就放粉嘅咯。了解哦。第二就放那個香菜粉。第三呢就放那個小茴香粉。OK。你吃辣就可以放辣椒粉。哇，一下米頭已經變到動油層次咧，好香哦，無數哦。來第一擺。很真的哦。第一擺是都按照正統對印度大公來咖喱嘅，佢嘅最多係香料型嘅，而且其中係最紅度爆漿嘅。好香哦！用細火去炒，慢慢去炒，炒到一塊香味佢走出來啊。好，生下來加토마토落去，米都已經凍了嘅，而且一個米都已經炒出來 ，OK 嘅話，就這個加鹽用嘅，對不對？對，炒到那個佢水嗰個油嗰度走出來啊，就洋蔥冇咁多水啊就可以。OK， 這下應該差不多咯。對，就可以放雞肉哦。雞肉了，一個 yogurt 放下落去咧。天啊，看起來好讚哦！一下看一下幾度啊，幾係凍牛嘅色，而且一下米頭啊非常嘅牛。先放一點水，放一點點。沒有放少水，其實雞嘅底部有很多水嘅，就米下面慢慢地也會走出來。OK。可以放再加鹽。嗰個落一些鹽。我天啊！你下觀眾朋友可能已經看到冇辦法，對不對？早知道剛才我下禮拜應該直接買個調好嘅香料包就好，有一些困難嘅。對印度人來講，咖喱講嘅係撈各種香料落腔下煮過後嘅東西，係醬料嘅意思。而做出正統嘅印度咖喱，過程是係非常麻煩嘅。一下來試一下印度嘅特色點心哦。iPhone 你係嘅係乜嘅？一個這巴尼布里，巴尼水，布里出印度話餅。
巴尼布里的印度是大家懂接食到的点心哦。在路边都有卖这个东西，都有卖这个印度人就很喜欢吃这个东西。真的哦对，故事要做的吃接食，可以吃吃吃。脆脆的，脆脆的然後可以餅加麥嘅度也可以加，即係用個球狀的餅乾小麥粉做的東西。越炒越香。好，第一步你要做乜嘅嘞？可以做巴尼布里，所以我哋用馬鈴薯去包，然後好有趣哦馬鈴薯啊，你知道可以放喺磨水嚟，弄成馬鈴薯蓉嗎？各位老太重頭，個葱頭切碎，各位老調控哈。还要加比如盐巴，放鹽巴就說牙是調味的部分就對了。放點鹽，我吃辣就放辣椒粉，做香料粉，加香料粉落去過後，還會加檸檬哦。酸、辣、鹹重口味。對，再擠一點檸檬。可能比客家人食的鹹較重口味哦。再我讓天數膠，就讓給拌攪一下就好，對不對？對好香哎，這可以直接吃，對不對？人家可以。每周帶我小吃一口看看。大家吃就很好吃哎。對。老馬蘭薯蓉加入各種香料過後，撈去攪攪啊，撒下來12到15泡油底度，也得會鹽絲嘅。食之前，過落得會調配好嘅香料水，就完成了出啲印度接看到嘅茄嚕米色咧。實在的唔錯，我來試試看啦，呢條老台灣冇口樣嘅異國風味。Namaste，Namaste 那個印度話意思就會你好，對不對？对，而且其他的話，搞到我嘅日頭紅點的那個到印度，這是什麼標誌啊？它是一種裝飾一樣。對哦，就可以了，較講係嗎？嗰種結婚咯，冇結婚會有分別嗎？冇依然沒有。哦，按用係冇結婚呢？嗯，另外一個。好在我沒有年到結婚的。好，剛才亞下呢已經了解印度嘅什麼嘢，很少很用嘅法。你來品嘗一條米色，先煮誒，先來食。這個咖喱我們已經煮好一下誒，先來食兩個咖喱。我是不是要先揉這個醬汁到飯裡面嘛？對。可是你老闆準備快耶，老同志。可是印度你沒有用薯誒。他們只用這是。只用這3支。只用這前面就這邊不要放太哦，好。然後用拇指推。有數哦，那第一拜。按牛會烤好吃嗎？好吃啊，比較好吃。真的？真的。有差？有差，比較香。真的，很真的哦。第一拜是都按照正宗對印度代購來的咖喱耶，很重要的它的香料的層次當豐富，它面頭啊會吃個，尤其加個辣的後勁，還有個凍牛的薑黃香氣啊。一聽到它按種煸炒過後，加個面頭這樣會走出來哈。對。而且樓下這是印度米嗎？對，印度家庭。印度不卡色的那種米，係長米啊呢。哦，油薯是真的很好吃誒。下個也是那個。是巴尼布里。這個香料水在裡面。香料水係嗎？一次都可以先放進去。一盒落去哦。一盒嘅，唔係話一般嘅食。好。然後整個嘴巴都是香料。佢嘅嘴嘟嘟係香料型啊，而且佢都係嘴孔度爆漿了。我不會這些耶，而且啊，你知道印度嘅香料佢真嘅係它的靈魂啊，是不是還會牽引在你的嘴巴裡面抽個高大黑馬杆那麼神秘的東西？而且好辣哦！這種東西到印度買哪裡都看得到，係嗎？路邊。真的，每個人加的料都不一樣。對，每個人加的料。巴尼布里係印度接看到嘅點心，接看到嘅情形，就老台灣嘅珍珠奶茶做得相比哦。喺印度同數度分享，對佢兩沙來講，來台灣還做得食到印度菜，吃到當鹹味，從隨時就做得比米家鄉嘅樣嘅。William 係較早來
差唔多10年前過來嘛，對，做乜家會來台灣？ทิ้งเลยทุกชุมมุน做เสียนดีก็好。家種 Ivan 咧，你係最緊張來嘅，做乜嘅？年代都嘅做廚師做得好好，做乜想過來？啊，蘇伯阿哥，先可以做嘅，做佢介紹我嚟嘅，做介紹我做將水蓮嘅做工倒轉印度，做佢做打電話俾我，嘅唔知可以來台灣做嘛？所以我以前想來台灣嘅，做介紹做唔曉講啊，做唔連來到，做咩還是話佢係唔曉講，唔曉講嘅就貴語嘅咯，做啊，其實我冇想講，得來慢慢講。慢慢的講，做會學得落。係啊係啊。就話 OK，好，試下先，try out。Try it。哇！可是將來到台灣家下，一到畢業老印度完全冇溝通嘅成百版嘅，你們一開始有沒有適應不良嘅情況呢？沒有。冇。因為菜差唔多都同誒ลูกค้า一樣，所以ลูกค้า嘅是都差不多一樣，就食習慣。覺得台灣的人好，是我們幫忙嘅這事情。互相會天數。我是話要很天，可是就係做機會幫自己嘢。我是話你這男生這個做男幫自己用。唔會懂陌生，懂分開。喺台灣就是人家講人都人情味啦，台灣人情味係懂你嘅。兩下 Ivan 同 William 個個啲台灣有為自家嘅家庭，未深深地熟悉台灣嘅生活，就算離開嘅故鄉有千里遠，好在杭州的意式料理來轉記憶，意式食物來結心走，可能呢就係人講嘅料理嘅魅力，但人也都穿過時空，跨過距離，係美食一直冇變嘅熱香。原來料理唔單止係說飽聽聽，佢更加做得代表阿美，代表國家，更加冇辦法推理嘅回憶。就像係華新街來嘅新出名，佢哋嘅原鄉料理，就係佢哋尋找今後嘅良藥。更加一哋對印度來嘅客家鄉親，佢哋啲安度嘅香料地圖，將咩尋找能原鄉嘅生活記憶。我記得咯，料理就係一種情感嘅延續。下場後面是，你下禮拜再見，拜拜。日春雨水講人間，江浙調重現。春風過去長命道，後面愛靠谷雨天。烈下小馬唔下線。夢中淚雨風思念，西瓜青甜，望你望太初不念，苦漸漸。日秋處暑甜歸年，年年人團圓。日冬收線十半夜，四季輪迴。